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赤狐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推荐回顾。在我的频道啊，每个月的月初都会分享这个月的游戏推荐，但是啊，我不一定每一款游戏都有发心得，也不一定最后真的都有买，所以之后啊，打算会在一个月的结束之后回顾一下之前的游戏推荐，并且统整我的一点心得。但如果推荐的游戏中啊，我每一款都有买，都有发过单独的心得了，就不会另外再统整了哦。今天的影片呢，就要来回顾我在12月推荐的6款游戏。首先是我当初心目中的第6名，于12月3号发售的《犬犬》这款游戏啊，我后来没有买 Switch 的版本，在 Xbox Game Pass 当中啊，有第一时间就收录了这款游戏啦，所以我就直接用我的 Xbox 来玩了。当时玩的时候啊，也有直播，大家有兴趣的可以去看看那场直播的状况。游玩体验来说，实际上啊，我玩的进度不算太多，主要是因为实在是有点单调啊。游戏的内容啊，就是扮演左右两边都有头的狗狗，两边的类比摇杆分别可以控制两只狗的移动，另外可以利用狗狗咬住东西来触发场地中的机关，算是一款小解谜游戏。但如果以解谜的角度来看这款游戏哦，它的解谜其实都算好懂，不会真的让你卡住。谜题的设计上啊，我认为是创意大于思考。例如可以把狗狗当成水龙头这种创意就蛮有意思的哦，但也就仅此而已啦。这款游戏啊，还有支援两人游玩。其实我后来觉得这款游戏在两人游玩下可能才是它的完整形态，因为自己可以控制两只狗，主要是左右手的协调就可以了，但两个人就有两个脑袋，不同的想法就会造成冲突，导致狗狗的移动受限。这或许是这款游戏的精华，但你们知道啦，我没有朋友啊，所以啊，我没有体验过双人模式。但即使如此，我记得我在装潢中的心得分享有说过，一款同乐游戏的变化太少，最后很有可能作业感会很强烈。游戏的初期建立在两个人都不熟悉的状况之下，或许可以很欢乐，但当系统后面的变化不多，玩家又已经熟悉系统之后，这样的单调感啊，可能还是会再次出现。这点大家可以考虑看看。当初给了7分的购买欲望，玩过之后的满意度是5分。再来是我当初心目中的第5名，于12月10号发售的《三国志14 with 威力加强版》。这款游戏啊，我在直播的时候只有玩教学的部分，正式开始游玩是我自己私下玩的了。但由于我并没有觉得自己玩得够多，所以我就没有发心得分享了。这款游戏啊，我在买之前就已经知道它是怎样的游戏了。过去的三国志啊，我有玩过其中一个版本，但时间上真的距离太久了，所以很难把当时的体验拿来比较。以这次的感受上来说，我会觉得啊，游戏的系统看似复杂，其实真的能做的事情有限。当每次按下行动之后，都会有一段等待时间，短时间的感受还好，长时间玩下来，我自己会觉得花了很多时间在等待。而因为每次啊，大概都会先想好接下来要怎么样的操作，所以实际上控制的时间也不算太长啦，整体的游戏沉浸感没有到很强烈。不过毕竟啊，我确实很久没有玩系列作品了，所以这也只是我个人很粗浅的感受。那说到我当初选择买 Switch 版本的原因，是因为我觉得这种需要长时间玩的游戏，我会希望啊它能够随时带着走。这个功能我确实有用到，从当时的工作室玩到客厅，玩到出门，所以我并没有后悔买在这个平台。目前呢，也没有实质意义上的卡顿到影响游戏节奏的状况发生，也可能是因为玩的不够后面就是了啦。当初我给的购买欲望分数是8分，玩过之后的满意度是7分。再来是我当初心目中的第4名，于12月10号发售的 Puyo Puyo Tetris 2。这款游戏啊，我同样也有在直播上玩过，所有的模式跟剧情模式我都有玩了，也在直播的时候被高手打得很惨。这款游戏的界面啊，跟它当初的一代啊，几乎可以说是一模一样哎。如果你两个版本都有买，刚开游戏的时候，搞不好都会没注意到开错了啦。主要的变动是剧情模式的界面设计以及技能栈的部分。先说说界面设计，我坦白说这款游戏我买来没有再看剧情，当然这是我的问题，但因为没有看剧情的缘故，我都会把剧情模式当成循序渐进的教学，所以我会比较喜欢一代那种清单式的设计，让我可以一目了然知道自己哪一些关卡还没有满三星。目前新的界面确实比较漂亮，但有时候就是会没有注意到自己的星星数量。而技能栈的部分跟我原本想的有点不一样，他把游戏的胜败啊改为血量限制，这点呢、啊、我觉得不错，但他加入了等级系统。
一直以来，我觉得益智游戏竞赛最有趣的地方，就是大家比的是技术，不是时间跟体力。但因为有了等级系统，所以你没有办法在刚买游戏的时候，就在技能战中打出漂亮的成绩。你必须要透过剧情模式中的技能战，不断的提升等级，获得道具等等，最后才可以在线上打出一片天。有趣但费时啊。不过说起技能战啊，剧情模式中的技能战要满三颗星星的条件啊，是分数要够高。但是只要你认真玩，对手一下就死掉了，根本没有办法累积高分。所以我都要消一行停一下这样的巡回，不断的累积分数，最后才能打倒对手。这个三星判定机制啊，是真的很怪。其他的模式啊，我觉得跟一代没有什么落差，有一种其实出个 DLC 就可以的感觉是真的啦。当初啊，我给的购买欲望分数是八分，玩过之后的满意度是七分。再来是我当初心目中的第三名，于十二月三号发售的《健身拳击二：节奏运动》。这款游戏啊，我也有直播，也是我目前唯一有直播过的运动游戏。我没有玩过这款游戏的一代，所以没有办法告诉大家比较。这款游戏啊，我已经有发过完整的心得影片了，大家有兴趣的可以点过去看看。我这边简单说一下关于这款游戏的定位问题。我在玩这款游戏的时候，最初在直播的时候啊，基本上姿势都是错的，后来私下玩才做了调整。我也看过一些留言，觉得说这款游戏就不是一款游戏，它只是放在 Switch 上的运动教学软体。但其实以我的立场来看，我还是会觉得你主打简单运动，推出在游戏机上，那它就是一款游戏没有错。而玩家买了一款游戏，却被告知要去另外学习才能玩，这个论点是真的怪怪的。就好像健身环里面的教学啊，就真的详细不少哦，不用自己观察教练的动作，他的指示就很清楚了。而健身拳击二想要玩到真的有运动到，是真的要去问专业的调整动作，或是好好的观察教练的动作，这点也是大家有要买的玩家可以考虑的。但如果你是有要买的运动好手，那其实没差啦。再后来啊，这款游戏我没有每天都拿出来玩，偶尔想到会打开来一下。相较于健身环我还要装配备来说，这款游戏对我来说是真的比较不麻烦。在考虑到我后来的动作比较标准的在玩之后，整体的游戏感受啊是还不错的，而且还有丁公理会啦。当初我给出的购买欲望分数是八分，玩过之后我的满意度也是八分。再来是我当初心目中的第二名，于十二月三号发售的《芬尼克斯传说》这款游戏啊，我后来也不是买 Switch 的版本，我选择买的是 Xbox 版本。后来也没有发游玩心得，但有直播玩了几次。有兴趣的一样可以去游戏厂那边看存档。我先说啊，我买在 Xbox 的原因，第一个原因是因为 Xbox 上的读取啊真的比较快，我需要花费的等待时间比较少。第二个是我觉得 Switch 上相同类型的游戏我已经有旷野之息了，所以我决定让我的 Xbox 也有这类的游戏。实际上啊，这款游戏我还没有全破。我知道对一些人来说，全破才对游戏有尊重，但对我来说，随时都能玩想玩的游戏才对我自己的游戏生涯有尊重。这款游戏我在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没有抱太高的期待，应该说有旷野之息摆在那边，你很难会对同类型的游戏有期待，不可能超越嘛，也不可能平起平坐，那要期待什么？但在我玩了之后啊，这款游戏的剧情诠释方式我是真的蛮喜欢的。透过两个神的嘴炮来当成旁白，我控制的主角同样也是他们口中的故事的主角，我们同时是听故事的人，也同样是写故事的人。这样的角色融合与切换，让这款游戏的感受真的是耳目一新。虽然过去的游戏中啊有中文配音我都不太会选，但这款游戏我反而很推荐中文配音。虽然这款游戏很类似旷野之息，但相较于旷野之息的自由自在来说，这款游戏的方向更加明确，你会很清楚的知道自己接下来可以去哪里，有哪些事情可以做。如果在玩旷野之息的时候啊，因为不知道要干嘛而被劝退，那么适合你的或许就是芬尼克斯传说。游戏在控制的手感上啊，也没有特别突出的表现，但也没有需要抱怨的地方。关卡的设计上虽然有其他游戏的既视感，但有些地方啊也做得很有自己的特色。开放世界的地图中除了主线之外，其实会有点无聊，但至少还有神的嘴炮在陪伴你。整体的感受算是不错的。这家游戏公司啊，在游戏出之后常常会有打折，有兴趣大家可以等有优惠再购买。我当初给出的购买欲望分数是9分，玩过之后的满意度是8分。最后啊，是我当初心目中的第一名，于12月3号发售的《莱莎的炼金工坊2：失落传说与秘密妖精》。这款游戏我也有直播，并且还有直播开箱的特点版。结果我吸塑胶袋的画面啊，在我的会员群组里传来传去。大家以后看直播不要截图好吗？就算截了也不要一直传给我看啦。这款游戏的满意度啊，要看从哪一个角度来看。
如果说是腿跟服装的满意度的话，我想我不给十分，你们也不相信啦。毕竟我当初在直播的时候啊，一直换衣服去淋雨，一直特写好看的部位，确实是真的还不错啦。我不是色，我只是以游戏的艺术的角度来看待，拜托相信我。而在游戏的内容上啊，其实我会觉得对我来说比较还好，我应该算是蛮能融游戏的玩家啦，你们看我玩牧场类游戏就知道了。但是这款游戏啊，会有点浓到很没有目标，剧情方面上的张力啊没有到很足够，不会让你觉得你现在马上就要推进剧情。而炼金道具的功能啊，有些也没有迫切到觉得要马上做出来，感觉好像一切都不急，看似什么都没有，但却也什么都不缺。这种感觉让我对这款游戏的代入感有点离合。或许并不能说这款游戏不好玩，很有可能是这款游戏不适合我，或是我没有读懂这款游戏。腿很香，但游戏内容普通。不过我有很大的比例啊是为了腿买的，所以也没有后悔就是了。不过满意度啊会以不考虑腿的情况下来分享。当初我给出的购买欲望分数是9分，玩过之后的满意度是7分。12月我推荐的游戏啊，我自己都有玩过，但实际上有发心得的影片只有一部。之后如果有时间玩到一个段落，或许会把心得影片补上。大家有兴趣看哪一款的、啊、可以留言跟我说，但毕竟当初自己有推荐了，所以之后还是会把没有心得分享的游戏整理起来，用这样的方式分享给大家。那这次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这个系列，希望可以帮我按个喜欢。那如果你喜欢我做的影片，记得下次要来看哦。我是赤狐，祝各位游戏愉快。